床垫界清洁没有对手的神奇存在，除螨仪，哈哈，就像咱地面需要吸尘器吸走灰尘一样，床垫就需要除螨仪的高频开打，把藏在床垫的家中之物深处的螨虫尸骸皮屑震出来，再靠大吸力赶走，给植物们做个深层清洁。而且除螨仪呢还自带 UVC 紫外线加超声波双重交叉，像咱遇到床单的褶皱还有风气里的细菌螨虫也不会那么熟稔。哦对了，一提自身呢，紫外线是自动关闭的，所以咱完全不用担心被紫外线误伤。关键是被3维立体热风吹过的床单啊，晚上睡觉都有股被太阳晒过的味道。重点它是双层倍增率，左边用来储存，右边用来过滤，和那个单纯的杯比起来不缠不堵，吸力从头到尾都不浓。清洁完直接一键拆卸水洗，相对我这种懒人就超级友好。其实像养猫的家庭应该都懂被子粘毛的痛，它的那个静电除毛盖板简直就黑科技，轻轻一推，毛发瞬间就被搓成团被吸走，连卡在那个布料里的顽固毛茬都能清掉，洗完的床单光溜溜的。我这种过敏性鼻炎患者呢，那是终于能埋头猛吸阳光味了。最后偷偷说个小细节，开机后的尘螨指数是实时显示的，直观数据会提醒哪里脏，完全不用咱凭感觉瞎洗。现在我看的数值从99降到0，那是真的超级厉害。